我就是个棋子，悬在主动的跳出的棋盘，更高的时间，更多的迷团，哎，进去了，进技能不能睡了，而不加的战斗汗，不不哎呦，不把谄媚附加在自己的心上，不听从这一万的红旗，从来不压制四个铃铛，他们图样都 simple， 和他们都不想合群，代表人性，代表独立，代表自由，我热爱故乡的云。回去体面生活，那这是我目前活出的新的生活。坦言的黑带在黑夜里，我的眼中能一头的新客，有可能自己找你出口，不吃人来吃人下去不投，但我试试把麦克丢掉，喝着喝着不记住不清楚，他们的音乐绝不会因为难听免费，但真实的光明原来在白昼，就算夜空会繁星点缀，没想到皇帝的肯定不敢独裁，发誓后说不还那些所谓的无奈，总叫人心不急，但是有种无赖，只有基本的知足的酷爱，脱离苦海，自由的感觉就像十二秒，天天牛牛跑跑，出在了五点钟，脱离暴躁之后，在心底中滴滴滴滴，全部都看你的，白头偕老，干净跳跳。如果能达到达生活的调调，否则在下头他就不需要考。保持理智，别走极端，重复吹到不厌其烦，时光持续不断，记得依然决然跳出棋盘，说上球攻根，障碍都冲破，不着急碰破，随随地拿出最有力的武器 ，King Kong Bang Bang， 时间该抽大，但是看到最后到底谁走得更高。那就一定不能松懈，重要的思想每天在巩固，胜利的鼓声唠叨时间都没法控制，当 rapper 没了爱情，突出的重物，没什么的手，恐怖的心里全是太恐怖。